我没跑，他倒先跑了。你要去哪儿啊？送我的。 长这么大，除了我娘以外，还是第一次有人送我花灯。这是做什么？ 像不像鱼儿在水里游？小时候读王景文的《鹧鸪天》，一只船儿任意飞，眼前不管是和非。鱼儿得了混弦事，未得鱼儿未肯归，全似懒又如痴。这些快活有谁知？花塘只见灯花好，不见波平月上时。 小时候只是觉得有趣，现在才品出滋味来。人生最难得的，就是波平月上时了。难得罢了，总会遇上的。现在不就是波平月上时吗？花间的绫落了，换了颜色，重叠着幻灭了，还有味儿。 又奈何相思的歌，无非是唱着心与醉的旧歌，我还醒着，束手无策，梦里还假装着。 Oh.